谢谢所有朋友参加今天的这个讲座。我们《红楼梦》在这个场地已经讲了六次了，从第一集的一回到二十回，然后到今天是100回到120回，等于是它的一个结局。我特别要借这个机会谢谢趋势教育基金会，因为他们让我在中广有机会跟台湾很多的朋友，尤其是青少年青年的朋友讲120回的《红楼梦》因为我过去有跟很多朋友谈过，最早在高雄在台北讲《红楼梦》，我大概都是坚持讲1到80回因为我一直有一个偏见，就是觉得后40回不是原作者写的，所以我大概不太愿意碰后40回的问题。可是我想趋势教育基金会执行长监理陈怡珍，他一直说服我，他说对于比较年轻一代的朋友，如果故事不完整可能他会觉得有点怪怪的就有点像我们看一个电影，我们都不知道贾宝玉是男主角，林黛玉是女主角，最后他们两个到底怎么回事，因为前80回没有结局。所以我想我被他说服了，所以就第一次把120回讲完。那这个场地我也要特别谢谢高雄社教馆大家可能了解到社教馆在高雄它的资源非常非常的少，而且它的位置也比较偏，它并不是在高雄的很中心的地带，所以最早我记得到这里来演讲的时候认识刚才致辞的沈馆长还有底下的工作团队我很感谢到他们的热忱，所以我就觉得应该要来这样的一个地方。那我记得当时还在中广的节目里特别告诉高雄的朋友怎么坐捷运在哪一站下那么可以到社教馆因为我想很多人可能都没有来过这个地方，也不太知道。那后来我想这个地方现在大家可以了解到1000多人的场地来的人越来越多，活动越办越多，赞助的人也越来越多，最了不起的是这边的灯光所有的荧幕投影的设备跟音响，我刚才1:30到这里，这个音响大概是台湾少有的一个地方声音可以保持得非常非常好的一个地方所以我特别要谢谢这个整个社教馆的工作团队，因为我觉得在台湾常常觉得资源多不见得做出最多的事情，反而有时候是一个资源很少的一个偏僻的地方，因为人的热忱人的认真把事情都做出来。那因为今天是《红楼梦》最后的结局所以我要谢谢这个场地，从第一次开始到现在其实改变好大如果六次都来过的朋友大概记得我们刚开始的麦克风不是这一支麦克风，刚开始的是投影机也不是现在的投影机，所以你可以看到一直在进步一直在改变，那这个是我最佩服的，就是我们可能起跑点不够好，可是我们越跑越好，那个进步是重要的。那这是我特别要谢谢这个工作团队他们跟我合作的这种愉快。那今天我们谈到《红楼梦》的第100回到120回，我刚才已经约略有讲过，就是我自己一直有一个偏见，就是认为《红楼梦》的后40回不是原作者写的。当然，这个很早以前，在1920、30年代的时候，像胡适之研究《红楼梦》的胡适之，他就已经提出这样的一个观点，就是高鹗补的。可这几年其实对这个问题的探讨越来越多，是不是高鹗补的又打了一个大问号，因为对于《红楼梦》原作者，我不知道听了几次演讲的朋友有没有发现，我很少讲到曹雪芹，因为我们现在如果在学校教科书考试说《红楼梦》的作者一曹雪芹，二川普，三谁谁谁，我想你大概都会选曹雪芹。可是我之所以避开这个问题，是因为其实这几年也有很多不同的看法。
不同的看法，就是曹雪芹在雍正五年六年江宁执造曹家抄家，他大概是14岁。那一般人认为曹雪芹可不可能真的经历了这个家族最大的繁华，因为他有一个叔叔曹府，后来就是最后一任的江宁执造。有人认为有可能是他的叔叔写的原稿。那曹雪芹在书里面，可能大家都记得，在第一回他说我在导红轩中，就他的书房叫导红轩，阅读这个原稿，阅读了好几次，那增删了10次，就他修改，他没有说他是原作者，他认为在他之前有一个作者，这个稿子他拿到了以后，他很感动，他就在里面做了很多的修改，那在好几年当中这样修改。所以我们到底要不要相信曹雪芹只是修改者，还是我们认为曹雪芹是原作者？我们还是留一个余地啊！我想对于很多问题，因为年代久远以后，我们对他的结论其实越来越不清楚，所以基本上我大概都避开。可是我们知道这个作者一定是曹家，就是曹雪芹家族，在清朝康熙年代，康熙身边一个非常信任的一个奶妈的儿子曹寅，他把重大的权力交给了他，让他去负责大清帝国当时最重要的在江南的纺织业，就是江宁织造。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江宁织造现在在南京扬州都在发掘他们家族的很多很多的资料，当然很多地方已经变成废墟了。那我特别要提到说，这个家族很有趣，它不是做大官出来的。江宁织造，织布的织，制造的造，有点像我们今天的国营企业。可是这个国营企业很特别，因为不要忘记中国当时是世界上17世纪，中国是全世界丝绸纺织业的中心。现在的纺织业中心可能在米兰，可能在其他的地方，可是当时是在中国，也就是在南京。所以他掌握了全中国最大的纺织企业的一个制造，那他所有丝绸的制造的技术美学都是第一的。所以他做的生意不只是全中国的生意，他是跟欧洲在做生意。所以我想我们读《红楼梦》的时候特别注意到，《红楼梦》里面有很多清朝在当时的北京碰不到的一些官场碰不到的问题，因为他们不只是官场，他们是做生意，只有做外洋的生意，家里有很多很多的外商会住在他们家里，很多的传教士会住在家里。所以我好几次举例说，贾宝玉一个10几岁的男孩子，他几乎每一餐都喝法国红葡萄酒。我们在书里面可以找到好几次的证据，这个小男孩是喝红葡萄酒长大的，身上有怀表，有荷兰来的怀表，家里有荷兰的机械的钟，而且他的丫头晴雯生病的时候，中医治不好，他说我们试试看法国的药，叫做伊芙娜，我们现在查证不出来伊芙娜是法国的什么药，可是他里面讲得很清楚，法兰西的伊芙娜。所以他们用了很多洋货，那这些部分很清楚地让我们看到《红楼梦》在今天我们去看它的时候，大概要摆脱掉一个比较狭窄的中国的概念，它其实当时等于是中国最早跟欧洲有来往的一个商业家族，而这个商业家族里面所呈现出来的活泼的现代的年轻的很多思想，很可能200多年后今天给我们很大很大的震撼，就是我们没有想到当时的中国其实是有一个家族跟外来的文化思想有这么多的交流的关系。所以这是我特别注意到，可是很明显的看到，如果我们比较今天我们从100回讲到120回，你会发现前80回充满洋货，到后40回
洋货越来越少。我不知道大家可不可以了解，如果你家里没有红葡萄酒，你根本写作上你是写不进去的，你不知道什么叫 Bordeaux， 因为这个字你根本连听可能都没有听过。可是在当时，这个家族如果他们小主人每一餐都喝红葡萄酒，他就可能出现对当时欧洲酒的描述。好，所以这个部分很可能会变成今天我们探讨前八十回的作者跟后四十回的作者的某一种不同。后四十回是不是高鄂？我记得上一次第五场我们在这边也讨论过，现在其实也有人认为不一定是高鄂。那高鄂的说法是说，有一个叫陈伟元的出版商，这个出版商很喜欢一部小说叫做《石头记》，啊，不是《红楼梦》，叫做《石头记》。可是他读来读去，读了好几遍，只读到八十回，后面就没有了。他觉得很奇怪。那更奇怪说，这本书《石头记》目录有120回，可是为什么内容只有80回？所以他相信后四十回一定在，可是在哪里不知道。所以他就发了一个愿望，说我这一生我到处去找，看能不能找到后四十回。所以他在出版的时候就讲到说，他到处去搜很多旧书摊啊，然后就找到一回，找到两回，因为当时还没有印刷。最早的石头记是手抄的，用手抄，所以大家知道手抄一个百万字的书根本没有几本，所以能够找到当然很有限。后来他陆续搜到了到底多少，他还没有讲清楚。说有一次忽然在一个旧书的摇着鼓的一个挑担子的卖旧货的人担子上找到10几回，啊，10几回是相当可观的一个量。他非常高兴，他把全部买下来，而且当时大概已经蛮贵了，他买下来，所以他就觉得说我已经凑得差不多全了，可中间有一些空白，有一些缺的部分，他就开始跟朋友，那这个朋友是谁他也没有明讲，有可能是高鄂，因为高鄂后来跟他非常好，就来共同来补，啊，比如这一段有点缺了，我可以不可以把情节连起来，好像我们今天看电影忽然跳过来了，那这个人怎么从台北到高雄的，好像有一段空白，所以我们就可以补一下，到底他坐台铁来还坐高铁来，他就补了一段。所以我们就会发现，以他的讲法，他认为他找到了很多旧的石头记的原稿，最后经由他整理跟朋友补起来的东西。现在的问题全部出在这个字叫做补，补多少我们不知道。那过去胡适之认为说后四十回全部是伪造的，就是后四十回全部是假造，不是原作者。那可是现在我刚才讲到我的偏见，就受这个影响，所以我后四十回不太想读，也的确读起来觉得有点很难看，没有像前八十回那么好看。那最明显就是张爱玲，那张爱玲这么好的一个作家，说读到后四十回语言乏味，说每一个人物面目可憎，他就不想读了。那我也很受这个影响。可是这一次我觉得我自己开始读后四十回，多读几次以后，也会把自己的偏见稍微修正一下。这个修正就是觉得后四十回的确不好，语言乏味，面目可憎都是对的。可是里面偶然会跳出一些片段让你吓一跳，说好漂亮的文字。好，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觉得一个画家画的画，一个小说家写的小说，一定有他的惯性。这个惯性其实看得出来，你把最好的像欧洲的小说，比如说托斯泰的《战争与和平》，你把中间抽掉一个 chapter 一章，然后补一个别人东西进去，我相信敏感的读者一读就读下去，说诶，这一段不对，这一段的文字好像不是托尔斯泰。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发现，其实我们每一个人讲话都有自己的惯性。如果你把你自己的录音截掉一段，补一个别人的一段话进去，我相信别人会听出来，说语气不太一样，用的词汇也不太一样。所以因此我想
后四十回的确让你觉得跟前八十回有一种巨大的落差，可是并不表示后四十回里面没有一点点好的东西。那么这是今天在做结尾的时候希望跟大家交代，就是很可能我们将来会有更多的资料去寻找说后四十回哪些部分可能是陈委员说他找到的残稿，是真正原作者的残稿，哪些是他跟朋友补起来的。就补这个字，我们不再把它武断的说全部补或者全部不补而变，因为现在两派吵架，就 有人认为说后四十回全部是真，有人说后四十回全部是假。可能也许真跟假是并行在里面，有一部分是真的，有一部分可能是补的，那会不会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结论？可是就要花比较大的功夫去比较说哪一部分可能是真，哪一部分可能是假啊。所以我希望我们等一下也就着这个问题来跟大家一部分一部分的来谈。那我自己的方法是，我通常会做比较啊。我记得在第五场的时候我已经跟大家谈过，你有一个方法是很好用的，就是有一个人物，这个人物在《红楼梦》前八十回出场跟后四十回出场只有两次的，你就来比较，这是很好的一个方法。比如说今天我们举到在101回出来的一个人叫秦可卿啊，秦可卿还记得这个人吗？这个人在第13回出现过，她非常漂亮啊，她是这个家族贾宝玉的，等于是他侄子的媳妇，就是大家知道曹家书里小说里叫贾家，宝玉贾宝玉是玉字，玉字编的，他们的名字都有玉，下一辈就草字头，都是有草的。所以有一个男孩叫贾蓉，那这个男孩大概16、17岁，贾蓉长得非常漂亮的一个男孩子，那他贾宝玉是他的叔叔，可是贾宝玉其实年龄比他小，然后这个贾蓉就娶了秦可卿。那秦可卿的家庭是比较穷的家庭，因为漂亮就嫁进了豪门，嫁进了这个贾家，可是她在这个贾家里面就变成了一个非常奇特的一个角色，就是漂亮每一个人都喜欢她。那我记得我们在讲第一回的时候，因为13回是在第一场当中我们就讲过，这个女孩子是这个家族里面很重要的一个关键，因为他后来死了，在13回就死掉了。怎么死的？小说里说是病死的，可是我们会发现说《红楼梦》里面留了一些没有改掉的东西，就是这个人原来不是病死的，是上吊吊死，自杀。为什么自杀？不到20岁，长得这么漂亮，在家族里所有人都觉得她最聪明最漂亮最能干的一个女性，她为什么会自杀？那我们就看到后来很多批注《红楼梦》，像脂砚斋就讲到说有人把这一段改掉了，那改掉的人非常厚道。那为什么会厚道？就是明明小说应该写这个人是自杀的，结果没有说他是自杀，说他病死，为什么厚道？我们慢慢就开始有人找到很多的蛛丝马迹。秦可卿是被她丈夫贾蓉的亲爸爸贾珍强奸羞愤自杀的。好，这个是这个家族出来的第一个乱伦的一个事件，就是一个公公强暴了他的儿媳妇啊，因为长得太美。那么最后这个家族因为是做大官的，当然所有的周刊都要来报道，所以害怕，大家就掩盖这个事情，就逼死这个儿媳妇。你上吊以后，然后假装说是病死了，就把这个事情掩盖掉。所以我们大概可以确信，最早这个小说写的是写实的，就是这个漂亮的女孩是自杀死的，可是后来经过慢慢修改修改，最后变成病死了。所以有人在旁边用红笔批说，这个改掉的人是厚道之人。那厚道的意思是什么？家丑不可外扬。如果我们家里发生了一个这样让你觉得见不得人的事情，我就把它改掉了。
所以《红楼梦》里面牵涉到很多当时真正可能在这个家族发生的一些丑闻，那么最后后代又觉得我去讲这个丑闻有点对祖先不敬，就把它改掉了，所以它本来就错综复杂。那我不知道大家记不记得十三回，在十三回当中，这个秦可卿在死前，他没有写秦可卿的死，他写到一个人叫王熙凤，王熙凤也是秦可卿的长辈，那秦可卿叫婶婶，啊，叫他叫婶婶，因为王熙凤的丈夫贾琏是贾蓉的叔叔，也是玉字辈的。然后王熙凤在那边睡觉睡觉，忽然就看到秦可卿进来了，他说觉得奇怪，说哇，我昨天还去看你，你病得都起不来，已经快要死掉的人，你怎么会跑到我这边来了？就坐起来说，哎，你怎么病好了？你怎么会跑到我这边来？然后秦可卿就说，哦，我们家族会有大灾难，婶娘，你竟然还在睡觉，就讲了这句话。那王熙凤说，怎么会呢？我们家族100年都是做一品大官，都是公爵，这么富贵荣华的家族，我们怎么会有大灾难？然后这个秦可卿就冷笑一下说，我们的家族外面看起来风光的不得了，可是里面其实已经空掉了，这个家族已经里面像腐烂掉的一个柱子，外面还看不出来，已经完全被蛀空。那王熙凤就很害怕，就说你怎么会讲这个话，那我们到底要怎么办？那他就跟王熙凤说，这个家族的男人都是无能之辈，没有一个人可以处理这件事，只有你王熙凤是一个能干的女人，现在也在管家。他就跟他说，婶娘，你要趁现在还有机会的时候早做打算。那王熙凤就问他说，我怎么早做打算？他说，如果在乡下有一些土地，赶快先买一些土地，然后办一些公益的事情，养一些人，将来好做退路。那么意思说，这个家族如果一旦兵败如山倒，这个家族崩溃的时候，你有可以去的地方，就是跑到乡下去，可能还可以避难，还可以如此如此。他这样讲，讲完以后，王熙凤忽然碰一下子全身冷汗醒过来，发现刚才是一个梦。我不知道大家可不可以了解，那个很有趣，就秦可卿进来他没有告诉你是梦，忽然王熙凤被吓醒的时候全身冷汗的时候，发现刚刚讲的是一个梦，然后就觉得，哎，我怎么会做这么奇怪的梦。他刚刚惊醒就听到当当当敲四声的丧钟，就这个家族有人死亡才会敲那个钟。王熙凤吓了一大跳，知道秦可卿死了。我讲到这里，我不知道可不可以了解到，就是这个作者在写秦可卿的死亡跟他托梦鬼魂，有点像真又有点像假，你不晓得刚刚到底是梦还是真的鬼魂来了。可是大家注意一下，到了101回，我们今天讲的20回的第一回，王熙凤又看到了秦可卿，可是这一次不是在梦里面，是秦可卿在大观园当中，王熙凤看到一个人老是转过身来，就一直是一个背面，然后王熙凤就很害怕说，你到底是谁？就一转过来是秦可卿，王熙凤就吓得啊这样叫出来说，你是死掉的人，你怎么会回来？好，我不知道这样形容大家可不可以了解，这一次秦可卿真的是鬼，因为王熙凤就大叫出来说，你是死掉的人，你怎么回来？有没有注意13回跟101回的写法的不一样？因为101回秦可卿就很具体是一个鬼，13回没有讲，13回你始终不知道他到底是鬼魂是魂魄还是一个王熙凤的梦。那么这是你很明显可以比较到，这个人只出现两次的写法是不一样的。那这是我一直刚才跟大家提到，为什么我读到后面40回的时候有点读不下去，因为觉得太简单，就是我们在生活里我们感觉到一种神秘的鬼魂的魂魄的东西，我们常觉得似有似无，好像存在好像不存在。那个是《红楼梦》在第5回当中，一个男孩喝醉了酒做梦到了太虚幻境，
看到了一个对联，上面说假作真实真亦假，了不起的一个句子，因为那个句子是整个小说的核心，说我们其实我们活着，其实我现在我有时候会恍然之间会问自己说，我真的活着吗？我其实我不知道我现在是不是在这里。其实你在恍惚之间，真跟假，你的存在的真跟假会没有界限。那这是前八十回最了不起的写法。可是如果那个人真的变成鬼的时候，你会发现那个写法已经变得有一点落实，而且他被这个写实的东西绑住了。所以好的文学常常会在真跟假之间像一个梦一样啊。我们也觉得比如说弗洛伊德在1900一直谈到梦这个东西，我们在梦的世界里面有一部分是真的，有一部分是假的，我们常常不清楚，我们觉得梦是一个不真实的东西，可是梦往往又比我真正生活里的我还要真实。因为弗洛伊德可能告诉我们的，我们有一个 subconsciousness， 一个潜意识的东西，我们平常不敢承认的东西，我在梦里面会变成真的。那那个时候那个我，那个 ego 是真正的我，反而很可能我现在跟大家讲话的我不完全是真的我。所以我想这是《红楼梦》最了不起的部分，就它可能比弗洛伊德的心理学更早的去打开了人潜意识世界，就是我们的意识 consciousness 跟 subconsciousness 它之间的复杂的这种关系。所以这是我特别建议大家说，《红楼梦》读到最后还是用这个方法去解读。就如果你读到了101回的秦可卿变成了一个鬼，然后你对他觉得好像那个鬼都不好看这样，可是你就翻回去看13回，那个秦可卿好漂亮好漂亮走进来，你一点也不觉得他是鬼，然后你也会听他讲话，然后你也觉得他比活着的人都要更聪明，他也看到更多未来的事情。所以我想用这样的方法去做对比，可能是解开你对前八十回跟后四十回的一个比较有趣的一个对比方法。那同时这一次在第六回的这个出版品里面，我有一个导读书，那我介绍了元朝黄公望一个画家画的《富春山居》。那我想这个在前几年因为台北故宫博物院有展览过，所以我用它来做例子。就黄公望很有趣，黄公望是一个元朝的时候12岁就考取元朝的神童科考试，用我们今天的话来讲叫做天才儿童，就非常聪明的。可是后来他一直是一个人生里很不如意的人，大概到中年左右他就被牵连到一个贿赂的案子，就下了监狱，在牢里过了一段日子。从监牢出来以后他就不再做官了，他选择了三件事情来做。第一个，他就选择了一个职业，就是在路边帮人家算命啊，在松江，就是今天的上海啊。如果大家去过上海，上海是一个繁华的都市，在路边常常有人坐在那边帮你算命，他就是用易经帮大家算命的，卜卦算命啊。第二个，他就做了道士，全真教道士。大家可能读过金庸的小说，里面有非常有名的全真七子，就全真教的七个道士啊，丘处机就是最有名的一个道士。那他黄公望就是全真教的道士，那在路边帮人家算命，做了道士，然后跟赵孟頫当时的一个大画家学画画，可是我们一直看不到他的画。现在大概能够找到的黄公望的画，最早大概是70几岁，在北京故宫的《九风雪记》这一类的作品，是他最早的画。那黄公望的《富春山居》是他最有名的一件作品，是他82岁开始画的。哦，可能大家会发现，以西方的画家，像梵谷，大概37岁就死了。我们会发现，一个画家到82岁画出一生最好的作品，大概只有东方有。东方的文化跟西方非常不一样，西方的文化常常在很年轻的时候画出最动人的作品，像27岁死掉的伊宫·施勒，像37岁死掉的 Van Gogh，
他们都是年轻就把所有的工作做完就走了。那东方的，我常常形容东方的美学有点像马拉松，它是一个长跑。那西方的话很像百米短跑，短跑要冲刺，要跟别人比赛。长跑常常是跟自己比赛。所以黄公望到82岁的时候，忽然觉得游玩富春山居好几年，很想把富春山居最美的部分画下来。他就说他也不着急，有空他就画两笔，没有事就跑去丢在那边。他常常喜欢喝酒，月圆的晚上，最有名的黄公望的故事就在划了一个船在西湖，然后船的后面掉了好几瓶的酒，因为他觉得在水里面那个酒比较凉，比较好喝。然后到了对岸去以后，他觉得要拿出酒来喝的时候，发现所有的绳子都断了，然后酒都不见了，他就哈哈大笑。那是黄公望最有名的故事。所以你会从故事里读到黄公望根本已经变成一个82岁有点老顽童的感觉，好像他觉得他的人生是一个游玩的人生，没有任何事情让他觉得非要如何如何。好，你可以喝酒，酒没有了也就哈哈大笑，也就无所谓。那他最后留下了这一张画《富春山居》，变成了他最有名的一件名作。那这件作品他送给一个全真教比他年纪小的道士，叫吴用，叫郑，姓他原名叫郑书，郑成功的郑，书是木字边一个有点像云那个字，书，书就是庄子讲的朽木，朽木不可雕的那种朽木，所以他号叫吴用，就是我是一个活着没有用的人。那你们都希望有用，可是我希望我的一生最好是没有用的。可这个师弟很好玩，这个师弟就陪着这个黄公望到处游山玩水，然后就看到黄公望在画这张画，画了4年，画了4年，大概到最后他就有点心痒痒的，因为他觉得这张画大概是传世名作。那黄公望后来是元朝4大画家排在第一名的，那旁边的这个人也觉得如果有这张画不得了了。那我们也不晓得他是不是有功利的目的，说我有一张名作或者这张画，哇，卖钱也不得了，拿到苏富比拍卖大概也是不得了。他就跟黄公望说，我陪你这么多年，你都没有送我东西，你可不可以把这张画送我，这样。那黄公望说，好啊，我就送你。可是他说，你这样讲有，他大概不好意思说你年纪也大了，万一走了人家也不能说这是给我的。他说，你要不要在后面先写好是给我的。大家就发现名字叫吴用是没有用的，因为其实还蛮希望要东西。黄公望就说，好啊，所以黄公望就提笔在后面说，今年是哪一年，我答应我的师弟吴用把这张画送给他，那以后我去世以后，圆寂后，这个卷子一定巧取豪夺。有点像预言说，将来一定有人用各种的钱财权力来抢这张画，那希望大家能够看到我后面讲的成就之难，就画一张，创作一个艺术作品是这么困难的事情。那巧取豪夺其实没有任何意义，也不是真的懂美的人能够做到的事情。黄公望就走了，黄公望86岁死掉了，郑书就带着这个卷子去了北京。没有多久郑书也死了，这个卷子就到了明朝的沈周的手上，一个明朝的大画家。然后沈周有这张画就好高兴，就觉得哇，得到一个稀世珍宝，就拜托一个最有名的裱画的人去帮他重新裱，因为年代久了以后那个画有一点破掉，然后就被那个裱画的人的儿子偷偷换了调包就卖掉。好，你看到所有历史上的名作都发生同样的事情，然后沈周就气得半死。可是沈周又是一个很老实的人，没有多久有人就打电话给沈周说，哎，沈周，我买到一个名作你来看，就是当时一个做大官叫樊杰推。那他就到樊杰推家里说，哎，他到底买了什么名作，一看他就快昏倒，就是他的那张被骗掉，被诈骗集团骗掉的那张画。所以你读黄公望的《富春山居》，你觉得好有趣，就是这张画，黄公望的名作，
可是在黄公望死掉以后，他在人间经历各种不同的故事，他有他自己要经历的故事，黄公望也控制不住的故事。然后明朝末年有一个吴问清收藏到这个人，吴问清一辈子他是富有的做官的家庭的富三代啊，你知道这种富三代收藏到富春山居，他一生没有结婚，没有后代，没有子嗣，就带着这个卷子吃饭也放在旁边，睡觉也放在旁边，寸步不离。那么最后到明朝要亡国，他自己家财万贯一毛钱都带不走，他袖子里就放了这一卷画，就逃到山里去，然后最后面临就是死亡。那他要死亡的时候就不晓得这张画怎么办，他就命令他的侄子，因为他没有儿子，当面烧这张画，所以这张画就烧断。所以前段就到了台湾，在台北故宫，后段现在在浙江博物馆，变成两张画。我记得2013年这两张画曾经合在一起，经过350年的分开以后重新合在一起，在台北展览。所以这些故事大概让你感觉到黄公望的《富春山居图》好像变成一个留在人间的对我们的嘲笑，就是说到底什么叫做美，一个艺术家创造的最美的作品，然后在人间真的变成巧取豪夺。那大家知道因为它太贵了，就是今天不管是在 Christie 或者在苏富比卖起来大概都是不得了的，那只要贵就有人作假。所以大家知道有一个人出来了，就到了清朝了，乾隆皇帝。乾隆皇帝是爱热闹的人，凡是好东西他一定要，他就会问他的大臣说谁是中国历史上最有名的山水画家啊？大家异口同声黄公望。那黄公望最好的作品是哪一件？富春山居。那乾隆皇帝就会说那我怎么没有富春山居哦，大家知道皇帝一讲了这个底下就忙起来了。所以在乾隆继位的第十年，富春山居出来了，出来了。你知道皇帝要这个东西，旁边人就会想尽办法作假，用好几年的时间骗读黄公望所有的生平，查到有一个人叫子明，黄公望的好朋友，跟黄公望一起喝茶，跟黄公望一起下棋，然后最后得到了《富春山居图》，然后这个画就很贵很贵的卖给了乾隆皇帝，我们现在叫做子明卷啊，子明卷是一个假造的一张画，非常像《富春山居》，乾隆皇帝高兴得不得了。你知道乾隆皇帝得到一个好东西，他就要在上面一直写诗。所以黄公望《富春山居图》里面最好的东西是留白，那个空白全部不见了。如果大家有机会在台北故宫，他也在台北故宫，你会看到全部密密麻麻都是。我再倒回去给你看真的啊，对不起，有没有发现上面一首诗都没有？因为第二年这张画就出来了。所以我觉得黄公望在开乾隆皇帝的玩笑，就是乾隆皇帝在这件作品里面说这个作品多好多好多么了不起，他得到这件作品才讲完第二年，然后真的作品就出现。所以乾隆皇帝不好意思就讲说这张画是假的，可是不错，所以2000两黄金买下来留在宫中。所以我也蛮感谢乾隆皇帝，他没有烧掉，他就把它留在皇，所以我们通常会在台北故宫看到两张画一起展览，可这张画是原作，所以你可以看到留白的精彩啊，留白的精彩。可是这一张已经完全被破坏，已经完全被破坏。黄公望如果地下有知，我想他是真的会玩易经的啊，他已经完全算到几百年后人会怎么对待一个艺术作品的这种过程。那《红楼梦》今天有点像这样的问题，就《红楼梦》的真假，我很希望大家用《富春山居》的方法去看它，就说也许他在跟我们开一个玩笑，说假作真实，真亦假。那作者一开始就说假作真实，真亦假，你到底怎么去面对真跟假的问题？更重要是我们怎么面对我们自己生命里的真跟假。我不知道有没有发现，你在不同的年龄
你觉得你生命里的真跟假的意义是不一样的。可能有一段时间你觉得你最想要的东西，你到另外一个年龄你会觉得它完全是假的。我有朋友在20岁30岁想要连死亡都不顾要去争取的东西，在今天60岁70岁的时候，他忽然觉得毫无意义。好，我的意思说，我们的一生怎么去看自己的真跟假的问题，可能从黄公望的《浮生山居》一直到《红楼梦》的真跟假，我觉得最后有意义的是，不妨问问自己，你觉得你生命的真是什么？你生命的假是什么？我们会不会常常以假为真？我们会不会常常把一些根本可能没有意义的虚幻的东西当成放不下的真？那这个时候也许是我们读《红楼梦》更有趣的一个问题。好，另外我想我今天在导读书里我给大家一个建议，就是说现在研究《红楼梦》前80回后40回问题已经不再是只是文学的问题啊，过去张爱玲她是一个了不起的文学家，所以她会告诉你说后40回语言乏味，人物面目可憎，她觉得后40回是不好，她是从文学的角度。今天不一定，我们看到有一位台湾的学者，他是从植物来探讨《红楼梦》里面谈到很多很多的植物，那我们就会看到这些植物各自有不同的象征啊，比如说怡红院，怡红院大家都知道是贾宝玉住的啊，就是大观园里面有很多很多小的院落。那怡红院为什么叫怡红院？因为它只种2种植物，就是芭蕉跟海棠。海棠是红的，芭蕉是绿的。贾宝玉这个男孩非常喜欢颜色强烈的对比，红跟绿，所以我常常会觉得贾宝玉如果在今天他走出来，大概身上是颜色是不得了的，就是他绝不是像我们可能读中文古典觉得他很素雅淡雅，他其实是很马蒂斯，他身上全是大红大绿。我想色彩颜色代表一种 passion 啊，一种激情，所以贾宝玉身上有一种不得了的一种爱啊，他对生命的爱，对周边所有人物的爱，所以当时他一开始就选说，我要住这里，因为这个地方就红绿对比，啊，红绿的这种对比色的东西。大家知道中国的颜色，文人的颜色是非常淡雅的，水墨尽量不用颜色。可是你有没有发现，我们的民间是非常爱色彩的？所以我觉得贾宝玉这个小孩很好玩，他身上其实有很多民间的个性。快要过年了，你注意一下，台湾一到民间过年的时候都是大红大绿，那个颜色的对比的那个强烈会让你感觉到有一种对生活的爱啊，生活的那种热烈的那种爱的感觉。所以他当时这4个字是他自己提的，他在他的住的地方提了4个字叫怡红快绿啊，那个快用得好好啊，就一种很明亮的绿，一种很快乐的绿啊。我常常跟常荣说，你们用绿色，你们要知道快绿是什么绿，不要把绿弄得有点暗淡那样。那你在春天的时候感觉到那个刚刚长出来的叶子的那个绿，那个眼睛都会被亮起来啊。所以当时这个男孩子为他自己住的地方写了4个字叫怡红快绿，是希望他的，你注意一下这2个字，怡跟快都是心，都是心情，都跟他的那个 passion 有关啊。他希望他的生命是一个很热烈的，很对比的一种颜色的感觉。好像恒芜院是薛宝钗住的，他里面不种任何乔木或者灌木，里面全是草本，草本就是香草，可能迷迭香啊，或者这一类的东西，就是里面全是气味。所以薛宝钗的院落，你进去的时候不是视觉的，是嗅觉的，全部是气味的东西。所以你会发现《红楼梦》很有趣。我常常会讲，哎，台湾今天如果有一个民宿强调说我这边全是嗅觉，我想我真的会去住一次。就是你会觉得夜来香、茉莉啊，或者所有这跟嗅觉有关的迷迭香、薰衣草，它
他把人的感官感觉的东西弄到非常非常细，所以薛宝钗有一个药叫冷香丸。不是有一次贾宝玉进到他房间说，哎，你房间好香，你熏什么香，这么香我也要熏。薛宝钗就说，我最讨厌熏香了。他说好好的这个衣服干嘛要把它熏得香香，就他不喜欢用洒香水啊这种东西。他说我在吃一种药叫做冷香丸啊，那个冷香丸叫四种白色的花，春夏秋冬把它挤花蕊挤在一起，然后用不同季节的水去把它和在一起，最后做成的药丸，然后它带着一种香草的香味。所以薛宝钗整个就是气味啊，气味的感觉。潇湘馆是林黛玉住的，她只种竹子，里面什么植物都没有，只有竹子，而且这个竹子不是普通的竹子，可能大家在日本看过，日本庭院很喜欢种咖啡色的竹子，上面有一些原色的斑点，我们叫香妃竹。香妃是舜这个皇帝的太太，因为舜死掉了，他一直哭，他的眼泪掉在竹子上变成了泪痕，所以我们叫做香妃竹。那林黛玉因为是整天来哭的，林黛玉来到人间就是还眼泪的啊，她要把她的眼泪还掉，所以她的院落全部就是带着泪痕的竹子。所以大家就会发现《红楼梦》里面每一个植物其实跟那个人的生命其实是有关的啊。比如说稻香村有一个地方是贾宝玉最不喜欢的，他走到那边他就很不想进去，因为那边连花都没有，只有稻子，然后也没有养，比如说潇湘馆养鹦鹉啊，养鹦鹉，养很多漂亮的鸟，可是在稻香村只养鸡鸭。你就会发现稻香村是一个年轻不到20岁丈夫死掉守寡的李纨住的，她身上不能有颜色。那过去的女性如果丈夫死了，她会被强迫一直守寡，她没有任何机会可以改嫁，她没有任何机会开始她生命的第二个春天，她就决定自己死亡。所以她住在稻香村，就是一个完全没有色彩的灰扑扑的那样的一个地方。所以我们很难了解为什么贾宝玉不喜欢进到那个地方，他进到那他就觉得不舒服，他觉得人生不应该如此。我想如果在今天，贾宝玉会鼓励他的嫂嫂李纨改嫁，或者去追求他的新的爱情跟生命，他觉得他你才不到20岁，你干嘛要去守一个寡，那等着到80岁接受皇帝给他贞节牌坊。我想《红楼梦》里面有很多非常现代的思想，他对那个很封建时代的那种对人的一种感情的压抑，他其实是并不赞成的。好，我觉得如果大家要参考《红楼梦》的植物，最好的一个机会是63回。我不知道大家记不记得，63回是贾宝玉过生日，大概是14岁或15岁的生日，他们要开轰趴啊，真的是轰趴，因为他们不让大人知道，他们准备晚上秘密的开一个生日宴会。因为你知道贾宝玉是公爵的孙子，他生日的时候党政军要员都来送礼物，那可是贾宝玉根本不喜欢那种应酬，那他有一些姐姐妹妹还有他的家里的那种丫头，他就很想说我们可不可以自己过一个生日。所以后来不是大家记得吗，他们就凑钱，那些丫头就每个人凑一点钱凑一点钱，就办了40个小碟子的小菜，然后偷偷分批送进怡红院，因为不让大人知道。有点像我们以前在大学住在宿舍，我们不准吃火锅，我们就会不让教官知道，把那个东西陆续送进宿舍里面去。那怡红院那天晚上就是在办轰趴，就是把40碟小菜送进去，还偷了2坛的酒，好酒，然后偷偷的运进去，然后把门就关了，然后晚上大家就开始宴会。那天晚上为了这个寿怡红，大家注意，怡红就是贾宝玉，为他庆生，那群芳所有的女孩子开夜宴啊，夜宴我就把它翻译成轰趴，这样他们就在私密的一个
一个家庭里面的一个 party， 然后他们就开始玩醒酒令啊，他可能不像我们今天就唱唱 Happy Birthday 就算切切蛋糕，他们就开始玩酒令，那一天就开始抽酒令的签，每一个人就会抽出他的本命的花。第一个抽的记得吗？薛宝钗一抽就是牡丹，牡丹是宫廷的花，牡丹是皇室的花，牡丹是大富大贵的花，所以他一抽出来以后，所有人就点头说只有他配做牡丹。我不知道大家读到这一段会不会想到一个人，旁边的林黛玉会怎么想。林黛玉永远不会觉得 她会输给薛宝钗的。如果薛宝钗是花中之王，是牡丹，林黛玉要摆在哪里？好，所以你就会发现《红楼梦》很有趣。然后接着探春抽到杏花，李纨抽到老梅花，记不记得守寡的？守寡就是梅花，因为是满天冰雪的时候开花的，就是最孤独的花，那最孤芳自赏的花，大概也最刻苦的一种花。然后湘云抽到了海棠，为什么是海棠？非常有趣，因为贾宝玉是海棠，贾宝玉的怡红快绿，记不记得刚刚讲怡红的怡红就是海棠？为什么这个人跟贾宝玉的话是一样的？所以现在越来越多的资料说，贾宝玉后来真正跟他晚年在一起的配偶不是薛宝钗，是史湘云，因为家庭被抄了之后沦为街头乞丐，然后史湘云嫁了以后丈夫死掉也沦为街头乞丐，两个人在最穷最贫穷最痛苦的时候相遇。所以《红楼梦》里面有一个因麒麟福白首双星，我们过去都觉得贾宝玉跟史湘云变成了一对夫妻，可是忘记说白首是他们到了头发都白了才变成了配偶啊，其实他们后来住在一起。所以你就会发现这个晚上所有的花可能都有很多的象征。好，你就开始紧张，那林黛玉到底要抽到什么？因为她绝对不会输给薛宝钗的，她抽到了芙蓉。可是现在大家对芙蓉不太容易理解，芙蓉有两种，我们叫山芙蓉，比如说这个季节大概在嘉义的山上还有山芙蓉，古代叫做水芙蓉的是荷花。所以林黛玉抽到荷花，她就松了一口气说，我根本不是陆地上的花，我是水中的花。所以花中之王是陆地上的花中之王牡丹，可是他完全不跟陆地上的花去争，他是水中的花，他是荷花。好，所以我们也看到，就是我们现在讲荷花或者莲花，自古以来他在整个中国的文化里其实在讲一种君子之花，一种最清高的一种花。然后袭人抽到了桃花，麝月抽到了荼蘼，麝月抽到了荼蘼，底下有一句解释说开到荼蘼花事了，这是牡丹亭里的句子，因为荼蘼是春天最后的花，荼蘼开过以后花神退位，就是芒种结到花神就退位了。所以我们看到麝月，一般人现在认为她是最后一个照顾贾宝玉的丫头，因为最后家庭被抄家，政治被迫害，贾宝玉被沦为街头乞丐之后，照顾他的只有一个人，就是麝月，叫开到荼蘼花事了。所以当时贾宝玉就皱了一下眉头说，赶快把花把这个签掩盖了，因为他不想跟别人解释什么叫开到荼蘼花事了，就这个家族的富贵荣华已经到尽头，已经没有以后了啊。所以你可以看到63回这一个晚上所有的人抽到的花全部是他自己本命啊，就像你到庙里去拜拜抽出来那个签，就是他其实告诉你的不是你问的那件事，而是告诉你说你生命里的一个本命的状态。好，我刚刚介绍的这位台湾的植物学家潘富俊，他出了一本书叫《红楼梦植物图鉴》，《红楼梦》里面有多少种植物，他一一的全部考证，做了一个比较。好，
最有趣的是植物共有237种，237种，大家可以去比较一下，大概很少小说里面植物会多到这么这种程度，所以这个作者的植物学上的知识是不得了。可更有趣的，他做了一个分类，第一回到第40回，41回到80回，81回到120回，就是我们今天要讲的。前面你看到前40回，植物的比例有11.2种。第二个40回，41回到80回，有10.7种，有没有发现相差不大？到了今天我们讲的81回以后，剩下3.8种。它说明什么事情？后40回的作者对植物的理解比前80回少太多，不到一半，啊，不到一半。所以这里面说明这两个作者的确让大家怀疑说是不是同一个人。同一个人为什么前80回都没有问题？因为很接近，他对植物的认知、植物的理解是这么丰富的。为什么到了后40回的时候，锐减到一半不止？啊，就是你可以问你在高雄，你能够叫得出名字的植物有多少种？那如果你叫得出名字有100种，你写的文字、散文、小说，一定植物会比较多。你不会说不知名的树、不知名的花、不知名的草，你会说凤凰花，你会说雨豆树，你会讲出各种名字出来。好，这个是一个很有趣的科学上的比对。现在我的意思说，已经不是用文学的角度来判断《红楼梦》的前后的比较，是从植物学。那其实这几年更有趣的是，我上网看了一个，因为它的结论还没有完全的出来，所以我今天没有引用。可是我在我的导读书里有介绍，如果大家上网去看，有人用一个叫做词频，词汇的频率，词汇出现的频率。我解释一下什么叫词频啊，就是每个人讲话，如果你偷偷把自己的话录音下来，你会发现有一种连接词的惯性。有没有发现有人说所以、尤其、当然，就这种没有意思的连接词，有的人用的很多很多，就是一种语言上的惯性。那他把这个词频输入以后，用来分析前80回的词频跟后40回的词频的不同。而这批人也不是搞文学，是很多台湾或者大陆出国的，现在在矽谷做软体工程师的，因为他们电脑很厉害，所以他们把整部小说的词频全部输到电脑，然后就开始观察那个词频上的不同。那我想这是研究《红楼梦》非常有趣的一个新方向，也就是说将来可能参与《红楼梦》的讨论的人就不会只是局限在文学的这么小的一个范围，可能会从不同的角度，可能会从他们穿的衣服上的色彩去讨论啊，因为它是江宁织造，所以你会知道前80回对衣服的描写有多少种，那个色彩有多少种，什么叫做靠色。有一阵子我要探讨什么叫靠色，搞了头都昏掉了，要靠边的靠啊，因为讲色彩我们常常会猜红色、桃红色、杏红色、深红色都跟红有关，可是什么叫靠，靠边的靠，靠近的靠，靠色，你根本搞不清楚靠色到底是哪一色。那后来我发现是说古代用那个蓝草去染衣服，那染衣服当中那个蓝草本身的染料靠近衣服的层次是不一样，最靠边的那个是最淡最淡的蓝，有点像月白了，那个叫靠色。贾宝玉的裤子常常是靠色，我搞了好久才不知道，我搞不清楚靠色，因为我们现在对色彩理解越来越少啊。比如说我常常问年轻朋友说什么叫秋香色，《红楼梦》常常出现秋香色，秋天有香味的颜色，它到底是什么颜色？然后你慢慢会发现，因为我们小时候母亲穿老式的衣服唐装，他们有秋香色，秋香色有一点淡绿，里面慢慢要变成黄跟咖啡，转变的那个颜色叫秋香，啊，叫做秋香色。
比如说在《红楼梦》里面，有一回讲到贾母说有一种软烟萝，这个萝是一种很轻很轻的丝，我们平常丝我们叫纱叫绸缎，它不是，它叫萝。那萝这个字是很轻很轻，夏天的一种纺织品萝，然后软烟萝很软，挂在那边像烟一样，软烟萝。你看到那个名字你就吓坏了，说它是拿来做窗帘的，软烟萝。然后贾母说软烟萝有四种不同的颜色，一种叫雨过天青，你还又要想雨过天青是什么颜色。那当然你可以到故宫博物院去看那个汝窑，汝窑就是雨过天青，下雨过了以后天空的那个颜色，好像是蓝也不完全是蓝，好像是绿又不完全是绿，里面有一点淡淡阳光刚刚出来的金黄跟粉红，那是为什么汝窑现在可以卖到那么贵的原因，因为现在科技再也烧不出雨过天青。然后贾母就说里面最好看的一种颜色是银红的，它叫做霞影纱，像晚上黄昏的时候的晚霞，霞影纱，因为很薄很软，挂在那边做窗帘以后就完全像霞影纱。所以贾母说把林黛玉住的潇湘馆所有的绿色的帘子全部换掉，要换霞影纱。她说你们怎么会这么没有美学修养，竹子是绿的，给她用的窗纱是绿的，绿色跟绿色怎么可能变成一个对的色彩关系，那用银红色霞影纱去做窗帘，衬出外面的绿色的竹子，它才好看。你可以知道贾母今天应该来教美学的，就是他们是在生活里有他的品味的啊，所有的东西的这种讲究。所以我很希望大家在《红楼梦》里面，我们今天在完结篇里面让大家可以知道，《红楼梦》简直像个百科全书啊，它里面所牵涉到的东西的有趣跟复杂，远远不是文学可以局限的。好，接下来我自己的方法，我刚刚提到说我最喜欢是把人物在前八十回出现跟后40回出现拿来做比较。比如说夏金桂，我们提到说夏金桂是一个很家里很有钱的一个独生女，用我们今天的话就是富二代，家里光种桂花就好几公亩全部种桂花，所以大家叫他们叫夏家，桂花夏家。那这样的一个聪明漂亮的女孩子，到17、18岁就嫁给了薛宝钗的哥哥，叫薛蟠。那薛蟠是最不学无术的一个人，啊，最《红楼梦》里面你可能觉得最不读书，然后最顽劣的一个富二代就是薛蟠。那夏金桂嫁过来以后，当然就觉得很看不上这个丈夫，因为夏金桂本身也知书达理。可是后来更糟糕的是，夏金桂认识了薛宝钗，认识了探春，认识了林黛玉，所有跟她同年龄的女孩子每一个人能力都好强。那夏金桂本来很得意说我不止漂亮我还会写诗，可是薛宝钗、林黛玉、探春哪一个不漂亮，哪一个不会写诗。所以我常常比喻说，你读80回刚刚出场的夏金桂，你觉得她很像一个人，就是白雪公主里的那个在镜子前面问说谁是世界上最美的人的那个妈妈，然后那个镜子总是说你最美，所以她就很满意。可是你知道你在镜子里问这句话，有一天你一定会不快乐，因为有一天就不再是你了。所以当那个镜子说不再是你的时候，她就开始要做毒苹果，她要把那个比她漂亮的人毒死。所以夏金桂其实是慢慢慢慢在变的，就从她自己的漂亮、聪明、有智慧，慢慢变成完全残酷可怕的一个女人。因为她嫉妒，因为嫉妒，对所有人的这种嫉妒。所以我们就看到这个部分，其实看到作者让我们看到夏金桂，不只是夏金桂，而是如果我身上有一个嫉妒的种子在萌芽，有一天我就会变成夏金桂。如果我开始在镜子前面问我是不是世界上最美的人，有一天我一定会变成那个做毒苹果的人。
他在探讨人性里面嫉妒这个东西的可怕。就他刚开始你觉得没有什么啊，一点小小嫉妒不重要，可是你知道嫉妒这个东西越来越长成大树的时候，这个人性就被毁掉，所以他最后就不断要害人。可是我们就觉得说，我们看到103回施毒计金贵自焚身，就他煮了两碗汤，有一个里面放了砒霜，他想要把香菱害死，最后转来转去天网恢恢，他自己就喝到那个有毒的汤，他就死掉了。那读到那一段的时候，你觉得哇，这个女人怎么会变得这么可怕的时候，这里更大的问题是作者没有让香菱死掉。那么所以胡适之有一个考证是说，香菱的判词在第5回里面说，自从两地生孤木啊，有点难懂哈、自从两地，两地就是两个土，两个土加在一起生孤木，一个树木的木就是贵这个字。自从两地生孤木，致使香魂返故乡。所以胡适之认为第5回里面这个判词讲得很清楚，是因为夏金桂所以最后害死了香菱。可是现在我们读到103回，不是，香菱没有死，香菱误打误撞喝了那个没有放毒药，结果反而夏金桂自己喝了毒药死掉了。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发现，我们其实第五场的时候也讲过，后来的这个40回的作者其实希望有一个结局是善有善报，恶有恶报。所以你会发现所有坏人，就小说里原来有人性的恶的部分的人都死掉了，一个一个接着死啊。等一下赵姨娘也要死，就马道婆也死，就是有一点人性上坏的人都死。可是这个很有趣，你就会发现原作者的他的哲学不是，他觉得其实我们对人善跟恶我们无法评断。我觉得那是一个非常让我感动的东西，因为我们大概看到比较平庸的文学电影最后都是善有善报，恶有恶报。可是好的文学跟电影最后其实让你反省是说，什么叫做善，什么叫做恶。我回头 反问的是说，我自己身上有没有夏金桂的恶，我的嫉妒我应该怎么让它能够减低而不长成一棵大树。我觉得那个才是文学了不起的东西，你让夏金桂死掉没有任何意义。所以我想这个是我一直在比较前80回后40回反而变成一个最重要的重点啊。所以我很希望大家可以看到这个部分。那用我比较简单的话来讲，说《红楼梦》的原作者对他的生命里没有任何一个坏人，有人性上的坏，可是并没有真正的坏人，只有自己过不了关的人啊，自己不能原谅自己的人。那我想那里面有一种，我今天我都觉得我在文学创作上我还做不到的一种宽容，就是你写一个可能在这个社会里可能大家认为十恶不赦的人，你要怎么去写他啊？比如说一个在捷运上随机杀人的人，我要怎么去写这个人？我用《红楼梦》的方法去写他。所以那个对人性上的不忍啊，对人性上的不忍，就是其实在这个男孩子被枪毙伏法的那天，我就很认真念了一次《金刚经》。我只觉得不知道为什么觉得有一个生命消失，然后那个生命他所受的苦可能是我自己不知道的，因为我们很容易看到所有被他伤害的人的苦，可是他的生命里的苦，我相信《红楼梦》的作者一直一定希望我们也要看到。那我相信那个有佛学上非常大的一个对自己的期望吧，就是说我相信他才是修行的核心价值。那可是当然很难做到啊！就是我每次讲这我都很小心，因为马上有一些人就来劈头劈脸骂你，说连那样的人坏人你也去同情他。我想不是，是说对人性上能不能有更大更大的包容出现。那这个时候你再去读夏金桂，你可能会觉得作者为什么用这样方法来写他，最后硬要他喝那一碗有毒的汤。那如果是香菱喝了，你会有更大的不忍，更大的痛，因为是一个无辜者，
可是天网恢恢，其实我们不知道，我们不知道为什么林黛玉每天要哭，你不觉得不公平吗？可是你读到神话第一回，你就知道说，因为有人用几亿年的时间为他浇水，所以他最后说我要把所有我欠他的水还掉，所以他每天在哭。如果你理解这一段，你大概会祷告说，林黛玉赶快哭吧，哭完你才能够解脱啊。那个时候我们对于生命的解脱两个字的看法可能是不一样的。好像到105回抄家，抄家是刚才讲到江宁织造的曹家是真正发生抄家的事。那这个小说当然我们也知道最后抄家是一个重点。那抄家的时候锦衣军清朝没有这个制度，其实它就是明朝的锦衣卫，直接代表皇帝的一个调查机构。然后到了贾家，里面有一个叫做赵堂官赵同啊，赵全的，那他就非常的阿爸的那个样子，然后进来就大呼小叫，那好像要把这个贾宝玉的家族整个毁掉。那这个时候有一个西平王爷就开始有一点保护这个家族，最后又来了北静王。大家知道北静王是这个小说里非常奇特的一个角色，记不记得他在13回出现过？一个全身素白的王，然后刚刚20岁，然后俊美非凡，可是你知道那个王爷就只有4个，所以他的地位是多么高，是仅次于皇帝的。然后他来参加秦可卿的葬礼，然后所有的官都跪在那，贾宝玉的爸爸贾政就跪在地上，然后他也不下轿，因为他身份太高，他就从轿子里问贾政说，我听说你家里有一个男孩是口中含了一块玉诞生的，那今天应该也在现场，我可以有缘一见吗？就他什么都，他来参加葬礼，可他想见人家家里的男孩，你就觉得哎，这个北京王有点怪怪的。那贾政当然说哦，在，赶快就叫贾宝玉来。贾宝玉在那边也恭恭敬敬，然后他就从他的脖子上把那块玉取下来，然后在轿子里面看，看了以后就赞美说，哇，怎么会这么奇迹一样的故事？怎么会有一个婴儿诞生的时候口中有一块玉？然后他就觉得贾宝玉一表人才，他也跟这个爸爸说，我觉得你这个儿子将来大概成就比你还高，然后就帮贾宝玉把这个玉又带回去，然后还把他底下因为有那个中国结的流苏，他就帮他整理好。作者在写很小很小的动作，可是让你感觉到一个20岁的一个男孩对一个14岁的男孩的那个美的感觉。他跟贾宝玉说，以后有空就来我家，我那边有一些外面看不到的书，有一些看不到的戏，你就来我家。所以贾宝玉后来常常去他家，可是你永远不知道他们两个人的关系到底是什么，非常非常神奇。可是北静王就让你觉得他是一个一直在非常疼爱这个贾家的男孩贾宝玉的人。然后这个时候抄家的时候他出现了，他当然保护，他就保护，他就挡住这个赵堂官，不准他太过粗鲁。那这个时候你就看到这个家族有点被保护下来。那这个现在也是很多人在讨论的重点，因为有人认为原作讲到抄家，古代抄家是非常非常非常惨的事，惨到我们今天无法想象。你如果看《甄嬛传》，你大概看到一点点，就是所有的男的大概就发配到什么宁古塔，都是半路上就死掉。女的更惨，女的大概就发配到军中去做妓女，做军妓的。所以你大概读《红楼梦》，你无法想象这个抄家是悲惨到什么样的事情。所以最后贾宝玉是沦为街头乞丐这样的一个下场。可是现在我们读后40回，你觉得没有那么惨，因为有北静王来护驾。所以也看到，我还是要讲，这个作者觉得善有善报，恶有恶报，所以觉得这家人不错，所以不应该让他们这么惨。夏金桂很坏，应该他自己喝毒药。有没有发现那个逻辑是善有善报，恶有恶报？可是如果你反过来写小说可能不一样。因为《红楼梦》的作者，我曾经说过，我觉得《红楼梦》是一部忏悔录。
如果一开始他就告诉你这个家族发生过一个公公逼奸强暴儿媳妇的事件，逼死这个儿媳妇的事件，他觉得这个家族富贵一百年当中有无数的伤天害理，所以他面对那个抄家的时候，他完全觉得自己在修行。那这个时候我相信他写这部小说的动机跟心情大概都不太一样啊，所以我还是很希望大家用这样的方式去读我们刚刚讲101回、103回、105回到106回贾母去世。因为抄家，这个家族里的老太太被吓病了，没有多久就死掉了啊，80几岁的老太太。我们知道贾母是小说一开始讲树倒猢狲散，你如果在柴山，你会看到一棵大榕树，上面都是猴子。这棵树不存在，这些猴子都不存在。所以小说一开始就告诉你说，有一棵大树，树倒猢狲散。这棵树倒了，子孙全部散掉。这棵大树就是贾母。所以贾母是刚开始读小说不容易发现，因为我们总是在读林黛玉、贾宝玉这些青春男女。慢慢你会发现，贾母是这棵大树，是这个家族富贵荣华最重要的一个基础。然后现在他要倒了，他把所有的家产散于资，他把自己的私房钱全部分给子孙，决定他要走了。那子孙们好像觉得运气很好，老祖母还藏了这么多私房钱，可事实上就是所有的本都没有了。那你也可以看到这个80几岁的老祖母，她在这个家族富贵一百年当中扮演了最重要的支撑的一个力量。所以我在这次的导读书里，我用了很多云门舞集编的《红楼梦》啊，这个舞现在已经封箱了，已经不再演了。那我用过去的照片录影带，大家可以看到，她其实用了很多武道的方法，把这个家族的富贵荣华，比如说天上所有的花瓣的纷飞，描写出这个家族的一种荣华。《红楼梦》里面有一场，大概在第3回、第4回我们有谈过，全部就是披了斗篷，每一个人斗篷上的华贵跟富丽的一种比赛。可是在那个富贵过了以后，我们会发现史太君寿终归地府，就是这个贾母在110回终于垮下去了，就是死掉了啊，病死了。那这个时候，这个家族才真正完全彻底的败落下去。然后贾母死了以后，在110回同样就是鸳鸯女殉主登太虚。那鸳鸯是贾母的丫头，我曾经比喻过说，贾母很像一个人力训练班，因为贾家需要很多的佣人啊，就像我们今天家里用菲佣啊、外劳这样。然后他们大概都是穷人家的小孩，活不下去就卖到有钱人家做丫头。那训练的开始都是9岁，不到10岁。然后贾母把他们弄到身边，就教他们怎么叠被子啊，怎么倒茶。最后大概能够用，大概就是14、15岁开始。那最后出来的袭人、晴雯，《红楼梦》里面最不得了的丫头，全部是贾母训练班出来的。然后每一个都是简直到惊人的地步，我觉得他们今天绝不输给一个大学教授。就是每一个人对茶的差别、品味，什么样的人来泡什么样的茶，全部都清楚。什么东西放在哪里，全部知道。记不记得那个俄罗斯进贡的雀金球，孔雀羽毛用金线绣的一个外套，贾宝玉穿了以后出去第一天就烧了一个洞，然后所有当时京城的裁缝都不知道怎么织的，因为是俄罗斯进贡的贡品。然后贾母训练的一个丫头晴雯就连夜补球，把那个雀金球补起来，就是连手工也不得了。就这些人简直是所有的能力大概都是超凡的，可是全部是贾母训练。那鸳鸯15岁、16岁的时候长得很漂亮，就留在贾母身边。
然后就被贾母的儿子大儿子贾赦看上，然后那个贾赦是很糟糕的一个，贾母这个妈妈常常骂这个大儿子说做官也不好好做，每天左一个小老婆右一个小老婆，就是一下在三明区一个，一下前镇区一个这样。然后贾母就讲得很难听，说一大把年纪也不能做什么，弄个十几岁的女孩在家里耽误人家的一辈子这样。所以那个妈妈讲话已经讲得很难听，可是贾赦还是不改，最后竟然看上他妈妈身边最得力的人，就是鸳鸯，他就要鸳鸯。我不知道大家记不记得那一段，鸳鸯就当众剪头发要自杀，就是要我嫁给这个大老爷，我宁可死。那贾母当然气得半死，说这个儿子怎么搞女人，搞到最后搞到自己妈妈旁边的费用了，气了个半死。那贾母当然把这个儿子骂了一顿，就保护住了鸳鸯。可是那个贾赦就在外面放话，让话传到鸳鸯那边，说现在有贾母保护，有我老妈保护你，我不敢怎么样，有一天老太太走了，你还是逃不过我的掌心。好，这种话出来，所以你知道鸳鸯的死亡我们叫殉主，可是他是没有路可走啊，他完全无路可走，因为保护伞已经不在了啊。他也知道贾母走了，这个大老爷大概要把他整得半死不活，那与其那样子，不如好好的死掉。我再说一次，《红楼梦》是忏悔录，《红楼梦》的作者在写自己家族所有伤天害理的事，所以你慢慢读下去，你会觉得如果我在写我自己家族的伤天害理，我里面会有很大的不忍，可是我有很大的忏悔。那个忏悔就是说，这个作者要做最后最后的修行，就是所有家族的如果有罪业，就是由他来承担了。所以我想这本书的动人往往也在这个地方。好，里面像妙玉，妙玉也是前面出场不多，然后在112回出来，那段写的让我很不舒服啊，就是一个很洁癖的尼姑，那她也不是真的要做尼姑，那我们说如果她信仰佛教最后出家，那我们还有话讲。可是妙玉不是，妙玉是因为很有钱的一个做官人家的独生女，可是因为从小生病，一直每次都病得要死，后来有人给她算命，就是说她前世带了一种罪孽，所以他必须要出家才能够病才能够好，然后爸爸妈妈当然舍不得独生女，怎么让她去出家，所以有钱就买了一个穷人家的女儿，用她的名字出家，想要骗过佛祖，结果骗不过，因为妙玉还是继续生病，最后没办法就出家了。所以大家可以了解，妙玉一直出家出的有一点心不甘情不愿，她住在庙里面代法修行，喝很贵很贵的茶啊，大家知道那个老君眉有多贵，然后那个装那个老君眉的碗是明朝的陈化窑啊，最近那个香港拍卖一个2亿港币的那种杯子喝茶，然后刘姥姥碰了一下，她就很讨厌刘姥姥那种穷老太太碰她的茶杯，她就跟小尼姑说把它丢了给我砸碎这样。所以很多人不喜欢妙玉，就觉得妙玉有点过分了，就是那贾宝玉也跟他说，你是修行的人，应该事法平等，那你怎么会对人有这么多的分别心？所以最后贾宝玉不是求情说，那个陈化窑的杯子那么贵，你砸了也可惜，你就送给这个老太婆，她说不定还可以换饭吃。可是我每次读到那边都觉得好可惜，因为我想刘姥姥大概也不知道苏富比拍卖那么贵，他带回去以后到底怎么用那个杯子我也不知道。可是你就会觉得妙玉刚开始的时候你对他很多矛盾，可是不要忘记作者在妙玉的判词里说的，云空未必空，玉洁何曾洁，清洁的洁，你要干净哪里真的干净了，你要空哪里做得到空，玉洁何曾洁，云空未必空。大家觉得这两句话是批评妙玉的吗？还是希望每一个读者读到以后问自己，玉洁未成洁，云空未必空。我也在读金刚经，可是我总觉得我做得不好，哪里那么容易做到，如果我做不到我哪里敢批评妙玉。所以你会觉得后40回的作者开始不喜欢妙玉，觉得是一个六根不净的尼姑，最后就说他
烧了闷香，然后走火入魔，打坐走火入魔，就来了匪徒，匪徒就把妙玉背在身上，还捏他的胸部，那轻薄了几下。我不晓得，我读到那边就很不舒服，我就觉得原作者不会这样写妙玉，还是让你觉得妙玉不是让大家觉得这么，就是他的欲望，我们都知道他喜欢贾宝玉，可是他也淡淡的，那生命里面的欲望也不见得一定要这么肮脏，好，所以我想我要讲我的不舒服，大概是觉得有点脏脏，什么东西脏脏的，那我反而不觉得妙玉一定是脏，妙玉有他自己的孤芳自赏啊，他连喝茶的水都要是7年以前从梅花的花蕊里面扫下来的，埋在树根底下，他跟林黛玉说这是第二次拿来碰茶，因为看得起你们，那平常根本一般人喝不到妙玉的那个梅花花蕊里雪水扫下来的水来碰茶。那我不晓得你会觉得你在高雄今天碰到一个这样的人，你还是对他何时致敬，说哇他这么坚持，就喝茶喝到这种品味，喝到这样的程度，虽然也许觉得哇实在太过了一点，可是这是他的事啊，你还是觉得他生命里面有一个让你很佩服，因为我大概存2年我就受不了，就要打开来喝了，他可以存7年，然后那个梅花雪水，梅花花蕊里带着梅花香味的水，7年以后才拿打开来喝茶。好，另外一个就赵姨娘啊，赵姨娘大家知道也是《红楼梦》里面你大概读前80回最讨厌的一个人。那这个人是丫头，然后丫头被主人贾宝玉的爸爸贾政看上，所以我觉得很多人画画就把赵姨娘画得很丑，因为觉得她很讨厌。我想如果很丑大概不会被老爷看上，所以我觉得也不见得很丑，可是后来你会觉得她的位置很惨，她生了2个孩子，一个男孩贾环，一个女孩探春，可是这个妈妈就是一直就被人家认为她就是一个丫头，然后她的大太太是王夫人，王熙凤的姑妈，来自于9省统治的大家族，所以你知道如果你的丈夫跟一个小三生了2个孩子，然后如果你自己有权有势，你会不会打压那个小三？我觉得赵姨娘在《红楼梦》里面是一个非常可怜的角色，就是她常常讲说好的东西哪里会到我的屋子里来，所以吃的穿的都是最糟糕的东西，没事你看到王熙凤没事走过就要骂她两句，霸凌她两句，所以赵姨娘当然是一个心理不平衡的人，然后更惨的是她自己也没有智慧去处理这个事，所以我们看到像她的亲生女儿探春管家的时候，她就跑去找探春说现在你管家了，我可以出头天了，那你要把那个公款给我一点什么之类的，探春就说，因为探春不能叫她叫妈妈，古代的规矩就是说你虽然是赵姨娘生的，你叫妈妈是王夫人，那你的妈妈你要叫姨娘，所以她就跟姨娘说怎么可以这样子，那你觉得赵姨娘到处被侮辱的感觉，连她自己亲生女儿最后都正色告诉她母亲说你不是我的母亲，我的母亲是王夫人不是你啊，你只是代理孕母而已啊，可能比代理孕母的角色还要低的，对吧？所以我要用这些例子让大家知道赵姨娘那种没有信心最后变成一个非常卑微的角色，甚至常常自己侮辱自己的那个感觉。那在《红楼梦》里面到最后说傅明朝他死的时候很惨，被所有的厉鬼伤害，我还是觉得原作者不会这样写，就是原作者一定看到了人在最大的卑微里是可以被包容的啊，可以被担待的。那这是在第6回的导读书里面谈了很多，特别希望大家能够参考的部分。然后乔姐也是，乔姐是《红楼梦》里面12金钗大概最后唯一被救出来，因为抄家以后刚刚提到说大概女性都分到军队里面做妓女的，军妓那最悲惨的下场，那乔姐后来是刘姥姥把她带到了乡下，变成了一个纺纱的一个村妇，大概是里面唯一下场最好的。可是在小说里最后是
王熙凤托春玉，就是刘姥姥，希望救她的女儿。当然小说一开始其实已经讲到这个部分，可它里面写到了王熙凤的这个弟弟王仁，写到了贾强贾琴怎么去陷害这个乔姐，那个部分也让你觉得怪怪啊。可是真的希望大家可以自己慢慢去比较《红楼梦》最后结局的这些部分。我想到115回最后五回了，你看到最重要一个东西是《红楼梦》里面有两个宝玉，记不记得？有一个假的宝玉，可是一直大家都在说南方有一个真的宝玉，姓甄，然后这个宝玉名字叫宝玉，然后年龄14岁一样，连长得都一样。因为有一次从南方来了4个丫头奶妈，然后看到贾宝玉说，哎呀，如果你们不讲，我们还以为我们的那个家少爷也跟着来了，就是长得一模一样，年龄一样，名字一样，而且也是含着玉诞生，而且每次都喜欢跟女孩子在一起，不喜欢跟男孩子在一起。然后爸爸每次觉得他顽劣不堪，打他，那打他他就会叫姐姐妹妹的名字，因为他觉得叫了那个名字以后就发现屁股不痛了，后来发现很有效，每次就叫黛玉啊宝钗，他们就所有的叙述是一样。可最有趣的，这两个宝玉从来没有见过面。大家会发现这是小说最惊人的部分，就是说你有没有发现刚刚我们讲的弗洛伊德的两个我、三个我，我们有不同的 ego， 我们有一个真正的我，可是有时候我们不知道真正的我在哪里。有时候小时候看天上的星星，妈妈说有一颗星是你，然后你就一直在找说哪一颗星是我，你会发现这个世界上有另外一个自己，可是你不知道那个自己在哪里。然后有一次贾宝玉老听别人讲这个南方有一个跟他一模一样的男孩，他就好想见，可是老是见不到，然后他就睡觉了。睡觉以后他就梦到那个真的宝玉来了，然后两个就聊天，然后就觉得哇，好特殊的经验。后来忽然冷汗惊醒，然后所有的人就赶来说你怎么了，他说我刚刚跟宝玉见面，他们说没有啊，你是因为他房间有一个荷兰进口的大的穿衣镜，他睡觉的时候没有把镜子的帘子放下来，他看着镜子的自己在睡觉，最后跟自己见面，在梦中相见，变成了甄宝玉跟贾宝玉的相见。所以你读到那一段你知道多么精彩，就是说甄宝玉跟贾宝玉的见面是一个梦里的相见，可是到110回这个甄宝玉真的出来了。你读到那段你会吓一跳，这个甄宝玉就坐在那边说你最近在读什么书啊，他就跟他说论语啊，中庸大学，然后说孔子如何如何，你大概会吓一跳，就是从来不是一个喜欢儒家的人，忽然他就开始侃侃而谈，那一段大概完全暴露了非原作者的部分，就是甄宝玉跟贾宝玉见面。那我觉得甄宝玉跟贾宝玉见面的确是小说里应该最重要的部分。那我的意思是说，我们一直想跟另外一个自己见面，而每一次你把一个身体抱得最紧的时候，你发现那个身体不是自己。我相信那个东西是非常奇怪的一个感觉，就是我们一直觉得冥冥中有一个自己，可是那个自己始终没有出现过，好像有时候很近了，可是忽然又不见了。那所以在我再举一下云门在编舞的时候有两个宝玉，舞台上有两个宝玉，那云门在舞蹈里面用了非常赤裸裸的方法让两个宝玉仿佛是胎儿的相见，他们除了小小的裤子的颜色可以分辨出来，几乎是完全一模一样的，然后一个后来走向出家，一个在人留在人间，这是《红楼梦》里面在舞台上出现过的两个宝玉。那我也提供出来希望大家做一个参考，就是说《红楼梦》里面讲的甄宝玉跟贾宝玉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隐喻跟象征，就文学里面的 symbol 这个东西它在象征什么，为什么会有两个宝玉，为什么始终那个真正的宝玉从来没有出现过，那那个真正的我究竟藏在一个什么地方。好，袭人
最后嫁给了蒋玉菡，也是在最后一回出现。其实小说第五回就已经预告了这件事，因为这个蒋玉菡是一个男孩子，可是他在戏班里，他学戏，他是反串，他唱女孩子的角色，舞台上是唱女孩子的角色。然后有一次，过去的富二代喝酒啊，或者宴会，就会请几个这种歌妓啊，或者戏子来陪酒。那贾宝玉就觉得，哎，这个男孩子长得好好啊，这么优雅，文辞也好。然后来两个人大概就有一点暗示，就跑到上洗手间的门口见面。然后贾宝玉就说，我初次见面，说你叫蒋玉菡，可是我知道你们的戏班里有一个戏子最近很红，叫奇观。那蒋玉菡就说，正是在下啊，就是我，只是我在舞台上因为化妆以后演女性角色，所以你不知道就是我。贾宝玉就好高兴，就立刻解下扇子底下的一块玉，就送给他说，初次见面没有带厚礼，那这个聊表这个礼物啊，就送给了蒋玉菡。蒋玉菡就吓一跳，说，哎呀，平白无故我得到这么大的一个礼物，可是我没有礼物可以回赠，因为大家都没有想到会见面。所以他说，哦，昨天北静王，哦，北静王又出现，北静王送给我一条汗巾子，汗巾子我们现在不知道是什么，就是裤带，很贵很贵的裤带，就是系内衣跟内裤的大红色的一个袋子。他就说，我这个东西第一次用，我可以当礼物送给你，因为是很贵重的东西，可是我这个给你以后，我就没有东西绑裤子，裤子要掉下来。他就跟贾宝玉说，你要不要把你的汗巾子跟我交换。所以贾宝玉就把松花绿的一个汗巾子就给他，他们就交换了。其实那段非常有趣，你会感觉到他们其实在一个很奇怪的暧昧关系里面。没有多久，33回贾宝玉不是被他父亲打得要死，几乎死掉，就是他爸爸说在外流荡幽灵啊，在外面跟那种什么第三性公关乱搞，所以就把他打得快死掉。其实那是他爸爸讲的，或者外面街头传言，可是我们其实不知道蒋玉菡跟贾宝玉的关系到底如何。可是很有趣，他回家以后绑了一个红色的那个汗巾子，然后袭人就生气了，说你早上出门的时候绑的是我的那个绿的松花绿的一个袋子，然后你现在在外面跟人家不知道做了什么事情，怎么会交换这个东西，把我的跟人家换了，然后就绑了一个大红。袭人就很生气，就骂了贾宝玉一顿。隔了那么久，到最后一回袭人要出嫁，袭人不愿意嫁，因为她一生爱的只是贾宝玉，她发生性关系的也只有这一个人，就是贾宝玉，所以她不愿意嫁。她就想说，等一下我要找到地方自杀，看看轿子经过河边我就跳河，或者最后老是找不到可以自杀的地方，安眠药也没有。然后就到了新郎家，她吓了一大跳，因为新郎绑的那个汗巾子是松花绿的，是她的裤带。所以《红楼梦》在讲一个你逃不过的姻缘，他下来他就接受了，他就说，哦，原来天意如此，就是隔了这么久这么久，这个人就是你要嫁的那个人啊，是因为那一条裤带。所以我写过一篇散文叫《一条裤带》，就是一条裤带绑了好多人啊，从蒋玉菡到北静王到贾宝玉到袭人，几个人全部牵连到那一个汗巾子的身上。那《红楼梦》当然相信某一种宿命，就是一切都在有一种安排，而这个安排是我们不知道的啊，它自有一种关系啊，一种因果的关系在里面。好，我们到了最后120回，我们看到这个部分是我刚刚提到说大概文字上非常美的部分。贾宝玉的爸爸贾政当时带了好几个棺材，贾母的棺材、鸳鸯的棺材、王熙凤的棺材、林黛玉的棺材，有3个棺材要去南京，回到老家，有一个棺材要去苏州，去林黛玉的老家。所以你会感觉到大雪纷飞的雪地上是一个送葬的一个队伍，然后一日行到毗陵驿地方，因为下雪，所以就停船，就停在一个清静的地方。
然后这个爸爸就在读信，信上说贾宝玉最近参加国家考试，考取了第七名的进士。那爸爸正在高兴的时候，忽然看到雪地里好像有一个微微的影子，抬头忽见微微雪影里一个人光着头，赤着脚，好像是一个和尚，身上披一件大红星星毡的斗篷。那为什么一个出家的和尚会披一个大红的星星毡的斗篷，我们也不得而知。可是就是在一片白茫茫大地上一个红色的点啊，注意那个视觉上的某一种效果。然后这个人远远的，贾政不知道他是谁，贾政就跟贾政倒身下拜，在雪地上拜了三拜。那贾政吓了一跳，觉得好像有点面熟，就说可是宝玉，说你是不是宝玉，如果是宝玉就是我的儿子，那为什么不赶快过来跟我相见。那个人不言语，然后就一僧一道夹住宝玉说俗缘已毕，就说你在人间要了的东西已经了了，就把它拖走。这一段大概是最美的一个画面。所以我刚才也提到说，不管后面四十回补或不补，里面其实有非常漂亮的文字。那这个画面在云门的舞台上也是用一大块的白布做，落了片白茫茫大地，然后有一个红色袈裟的和尚在里面倒身下拜。可是我不晓得，我在今天的结尾还是希望跟大家回到我们第一场在这个地方看的第一张作品。如果大家记得，它就是清朝的画家改其画的一块石头跟一个草，贾宝玉就是那块石头，大家记得吗？他只是因为修炼，最后他不想做石头了，他从一块石头变成了一个男孩，然后他很想来高雄玩一玩，然后一僧一道就说好吧，你想去玩你要有准备，你知道人间不是那么好玩的，那有好玩的部分也有所有痛苦的事情，那他就坚持要来，所以他就来了。那当然经历过所有的事情以后，最后被一僧一道带回太虚幻境，重新做他那块石头，他的本命就是那块石头。所以我记得如果六场都参加的朋友大概记得，我们第一回就讲过说，《红楼梦》的主角不是贾宝玉，其实是一块石头。在最后的结尾，这本书还是告诉你他回去做那块石头。他曾经在做石头的时候爱过一株草，绛珠草，担心这个草长不好，不断地替他浇水，不断地替他浇水。所以有一天他走了，变成了一个男孩，那这个草也觉得我没有水可以还他，所以他必须修行几亿年变成一个女孩。然后他到高雄，我也到高雄，那把我一生的眼泪还他。那所以林黛玉就一直哭，所以林黛玉先走了，回去变成他那株本命的草。那贾宝玉现在也回去做了那块石头。那我想这是小说不管补或不补永远不会被动摇的一个核心的故事啊，中心的部分。那我觉得也许我们回到这个神话，我们在这里的六场六次都是俗缘，只有第一场的第一章跟现在这一章是俗缘已毕，那他就回来做真正的自己。那希望大家不要觉得浪费了六场这么长的时间来了结这个俗缘啊，谢谢大家。那因为今天是《红楼梦》最后的结局啊，所以我要谢谢这个场地，从第一次开始到现在，其实改变好大啊。如果六次都来过的朋友，大概记得我们刚开始的麦克风不是这一支麦克风，刚开始的是投影机，也不是现在的投影机，所以你可以看到一直在进步，一直在改变。那这个是我最佩服的，就是我们可能起跑点不够好，可是我们越跑越好，那个进步是重要的。那这是我特别要谢谢这个工作团队啊，他们跟我合作的这种愉快。那今天我们谈到《红楼梦》的第100回到120回，
我刚才已经约略有讲过，就是我自己一直有一个偏见，就是认为《红楼梦》的后四十回不是原作者写的。当然这个很早以前，在1920-30年代的时候，像胡适之，研究《红楼梦》的胡适之，他就已经提出这样的一个观点，就是是高鹗补的。可这几年其实对这个问题的探讨越来越多，是不是高鹗补的又打了一个大问号。因为对于《红楼梦》原作者，我不知道听了几次演讲的朋友有没有发现，我很少讲到曹雪芹。因为我们现在如果在学校教科书考试说《红楼梦》的作者一曹雪芹，二川普，三谁谁谁，我想你大概都会选曹雪芹。可是我之所以避开这个问题，是因为其实这几年也有很多不同的看法啊，不同的看法就是曹雪芹在雍正5年6年江宁织造曹家抄家，他大概是14岁。那一般人认为曹雪芹可不可能真的经历了这个家族最大的繁华，因为他有一个叔叔曹府，后来就是最后一任的江宁织造。有人认为有可能是他的叔叔写的原稿。那曹雪芹在书里面，可能大家都记得，在第一回他说我在捣红轩中，就他的书房叫捣红轩，阅读这个原稿，阅读了好几次，那增删了10次，就他修改，他没有说他是原作者，他认为在他之前有一个作者，这个稿子他拿到了以后，他很感动，他就在里面做了很多的修改，那在好几年当中这样修改。所以我们到底要不要相信曹雪芹只是修改者，还是我们认为曹雪芹是原作者？我们还是留一个余地啊！我想对于很多问题，因为年代久远以后，我们对他的结论其实越来越不清楚，所以基本上我大概都避开。可是我们知道这个作者一定是曹家，就是曹雪芹我们不知道。那过去胡适之认为说后四十回全部是伪造的，就是后四十回全部是假造，不是原作者。那可是现在我刚才讲到我的偏见，就受这个影响，所以我后四十回不太想读，也的确读起来觉得有点很难看，没有像前80回那么好看。那最明显就是张爱玲，那张爱玲这么好的一个作家，说读到后四十回语言乏味，说每一个人物面目可憎，他就不想读了。那我也很受这个影响。可是这一次我觉得我自己开始读后四十回，多读几次以后，也会把自己的偏见稍微修正一下。这个修正就是觉得后四十回的确不好，语言乏味，面目可憎都是对的。可是里面偶然会跳出一些片段让你吓一跳，说好漂亮的文字。好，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觉得一个画家画的画，一个小说家写的小说，一定有他的惯性。这个惯性其实看得出来，你把最好的像欧洲的小说，比如说托斯泰的《战争与和平》，你把中间抽掉一个 chapter 一章，然后补一个别人东西进去，我相信敏感的读者一读就读下去，说这一段不对，这一段的文字好像不是托尔斯泰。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发现，其实我们每一个人讲话都有自己的惯性，如果你把你自己的录音截掉一段，补一个别人的一段话进去，我相信别人会听出来，说语气不太一样，用的词汇也不太一样。所以因此我想后四十回的确让你觉得跟前80回有一种巨大的落差，可是并不表示后四十回里面没有一点点好的东西。那么这是今天在做结尾的时候希望跟大家交代，就是很可能我们将来会有更多的资料去寻找，说后四十回哪些部分可能是陈委员说他找到的残稿，是真正原作者的残稿，哪些是他跟朋友补起来的。就补这个字，我们不再把它武断的说全部补，
或者全部不补而变，因为现在两派吵架，就有人认为说后四十回全部是真，有人说后四十回全部是假。可能也许真跟假是并行在里面，有一部分是真的，有一部分可能是补的，那会不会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结论？可是就要花比较大的功夫去比较说哪一部分可能是真，哪一部分可能是假啊。所以我希望我们等一下也就着这个问题来跟大家一部分一部分的来谈。那我自己的方法是，我通常会做比较啊。我记得在第五场的时候我已经跟大家谈过，你有一个方法是很好用的，就是有一个人物，这个人物在《红楼梦》，谢谢所有朋友参加今天的这个讲座。我们《红楼梦》在这个场地已经讲了六次了啊，从第一集的一回到二十回，然后到今天是100回到120回，等于是它的一个结局。那我特别要借这个机会谢谢趋势教育基金会啊，因为他们让我在中广有机会跟台湾很多的朋友，尤其是青少年青年的朋友讲120回的《红楼梦》因为我过去有跟很多朋友谈过，最早在高雄在台北讲《红楼梦》，我大概都是坚持讲1到80回因为我一直有一个偏见，就是觉得后四十回不是原作者写的，所以我大概不太愿意碰后四十回的问题。可是我想趋势教育基金会执行长监理陈怡珍他一直说服我，他说对于比较年轻一代的朋友，如果故事不完整可能他会觉得有点怪怪的就有点像我们看一个电影，我们都不知道贾宝玉是男主角，林黛玉是女主角，最后他们两个到底怎么回事，因为前八十回没有结局。所以我想我被他说服了，所以就第一次把120回讲完。那这个场地我也要特别谢谢高雄社教馆大家可能了解到社教馆在高雄它的资源非常非常的少，而且它的位置也比较偏，它并不是在高雄的很中心的地带。所以最早我记得到这里来演讲的时候认识刚才致辞的沈馆长还有底下的工作团队我很感谢到他们的热忱，所以我就觉得应该要来这样的一个地方。那我记得当时还在中广的节目里特别告诉高雄的朋友怎么坐捷运在哪一站下那么可以到社交馆因为我想很多人可能都没有来过这个地方，也不太知道。那后来我想这个地方现在大家可以了解到1000多人的场地来的人越来越多，活动越办越多，赞助的人也越来越多。最了不起的是这边的灯光所有的荧幕投影的设备跟音响，我刚才1:30到这里，这个音响大概是台湾少有的一个地方声音可以保持得非常非常好的一个地方所以我特别要谢谢这个整个社教馆的工作团队，因为我觉得在台湾常常觉得资源多不见得做出最多的事情，反而有时候是一个资源很少的一个偏僻的地方，因为人的热忱人的认真把事情都做出来。秦家族在清朝康熙年代，康熙身边一个非常信任的一个奶妈的儿子曹寅，他把重大的权力交给了他，让他去负责大清帝国当时最重要的在江南的纺织业，就是江宁织造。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江宁织造现在在南京扬州都在发掘他们家族的很多很多的资料，当然很多地方已经变成废墟了。那我特别要提到说这个家族很有趣，他不是做大官出来的，江宁织造，织布的织，制造的造，有点像我们今天的国营企业。
可是这个国营企业很特别，因为不要忘记中国当时是世界上十七世纪中国是全世界丝绸纺织业的中心，现在的纺织业中心可能在米兰，可能在其他的地方，可是当时是在中国，也就是在南京，所以他掌握了全中国最大的纺织企业的一个制造，那他所有丝绸的制造的技术美学都是第一的，所以他做的生意不只是全中国的生意，他是跟欧洲在做生意。所以我想我们读《红楼梦》的时候特别注意到，《红楼梦》里面有很多清朝在当时的北京碰不到的一些官场碰不到的问题，因为他们不只是官场，他们是做生意，只有做外洋的生意，家里有很多很多的外商会住在他们家里，很多的传教士会住在家里。所以我好几次举例说，贾宝玉一个十几岁的男孩子，他几乎每一餐都喝法国红葡萄酒，我们在书里面可以找到好几次的证据，这个小男孩是喝红葡萄酒长大的，身上有怀表，有荷兰来的怀表，家里有荷兰的机械的钟，而且他的丫头晴雯生病的时候中医治不好，他说我们试试看法国的药叫做伊芙娜，我们现在查证不出来伊芙娜是法国的什么药，可是它里面讲得很清楚，法兰西的伊芙娜，所以他们用了很多洋货。那这些部分很清楚地让我们看到《红楼梦》在今天我们去看它的时候，大概要摆脱掉一个比较狭窄的中国的概念，它其实当时等于是中国最早跟欧洲有来往的一个商业家族，而这个商业家族里面所呈现出来的活泼的现代的年轻的很多思想，很可能200多年后今天给我们很大很大的震撼，就是我们没有想到当时的中国其实是有一个家族跟外来的文化思想有这么多的交流的关系。所以这是我特别注意到，可是很明显的看到，如果我们比较今天我们从100回讲到120回，你会发现前80回充洋货，到后40回洋货越来越少。我不知道大家可不可以了解，如果你家里没有红葡萄酒，你根本写作上你是写不进去的，你不知道什么叫 Bordeaux， 因为这个字你根本连听可能都没有听过。可是在当时这个家族，如果他们小主人每一餐都喝红葡萄酒，他就可能出现对当时欧洲酒的描述。好，所以这个部分很可能会变成今天我们探讨前80回的作者跟后40回的作者的某一种不同。后40回是不是高鹗？我记得上一次第五场我们在这边也讨论过，现在其实也有人认为不一定是高鹗。那高鹗的说法是说，有一个叫陈伟元的出版商，这个出版商很喜欢一部小说叫做《石头记》，啊，不是《红楼梦》，叫做《石头记》。可是他读来读去，读了好几遍，只读到80回，后面就没有了。他觉得很奇怪。那更奇怪说，这本书《石头记》目录有120回，可是为什么内容只有80回？所以他相信后40回一定在，可是在哪里不知道，所以他就发了一个愿望，说我这一生我到处去找，看能不能找到后40回。所以他在出版的时候就讲到说，他到处去搜很多旧书摊啊，然后就找到一回，找到2回，因为当时还没有印刷，最早的石头记是手抄的，用手抄，所以大家知道手抄一个100万字的书根本没有几本，所以能够找到当然很有限。后来他陆续搜到了到底多少，他还没有讲清楚。说有一次忽然在一个旧书的摇着鼓的一个挑担子的卖旧货的人担子上找到10几回，啊，10几回是相当可观的一个量，他非常高兴，他把全部买下来，而且当时大概已经蛮贵了，他买下来，所以他就觉得说我已经凑得差不多全了，可中间有一些空白，
有一些缺的部分，他就开始跟朋友，那这个朋友是谁他也没有明讲，有可能是高鄂，因为高鄂后来跟他非常好，就来共同来补，好，比如说这一段有点缺了，我可以不可以把情节连起来，好像我们今天看电影忽然跳过来了，那这个人怎么从台北到高雄的，好像有一段空白，所以我们就可以补一下，到底他坐台铁来还坐高铁来，他就补了一段，所以我们就会发现以他的讲法，他认为他找到了很多旧的石头记的原稿，最后经由他整理跟朋友补起来的东西。现在的问题全部出在这个字叫做补，补多少。